好，各位同学呢，大家好，我们今天呢就跟同学呢来做一下我们的第三所学校的后中医考试，它呢位在花莲的这个慈济。那么这个上人呢创办这个慈济的这个中医呢，我们在今年的考题当中呢发现呢它突然出现了这个题目呢有倒扣，那么这一倒扣呢就倒扣 0.7 分，那么倒扣 0.7 分呢，而且呢它没有作文，所以考呢就是50题。好，那想要跟同学说的，今年老师呢在访视学生的考试状况以后，他们回报给老师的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那个不真的没有把握的题目呢真是不能猜哈，所以呢他说不要乱猜，不要赌性坚强，更何况你赌性坚强，同学都说逢赌必输，因为呢可能平常都没有牵老婆婆过马路，所以呢记得把他的这个题目在准备的过程弄得一清二楚，来龙去脉呢弄清楚，然后呢答题的时候呢能够笃定一点，我想这是比较重要的，而不要随便乱猜。那我们今年呢就听到许多的同学从第一所学校开始，那就一路的猜下去，那就学不会。那有一个同学他说去年呢他就中了那个一所大学乱猜的这个亏，所以他今年呢就比较保守一点，那他也进了我们的中国的第二阶段的口面试。所以呢要提醒的这个倒扣呢似乎已经成为这个常态了，后中医考试的常态了。所以呢这个只有一手呢倒扣 0.5， 而中国跟慈济呢都倒扣 0.7，还包括四一也倒扣 0.7， 但是你不要小看一手倒扣 0.5， 你觉得他佛心哦，你错了，他还要再乘以 1.2 呢，他要加权呢，所以呢再扣下去那一样的很重哦，所以呢那个威力呢不输给那个倒扣 0.7 的。好，所以呢这一点很重要哦，老师呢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就跟你讲说今年慈济呢做一个大改变，没有考作文，考50题的这一个选择题，那但是呢它有倒扣 0.7 分，甚至呢有的同学呢考完出来以后呢才发现，同学在讨论呢才发现它有倒扣，然后吓出一身冷汗齁、哦、所以那时候呢我们补习班呢还在 FB 上面赶快紧急的提醒同学，下午在考英文的时候你要记得有倒扣哦，所以呢你看看他突然的来这一招，有可能啦齁、哦、有可能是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考试延后，所以呢怕这个作文的阅卷上呢会来不及、哦、所以呢就直接用读卡的速度呢会快一点，那就可以早一点放榜、哦、这或许是咱们的主办方的考量点、哦、那让同学知道一下。那也因为这样子他倒扣 0.7 呢，我们来看一下差不多在他的多少分数呢你差不多可以考上，也就是你差不多可以在实际当中呢会榜上有名。那还有一个还要提醒同学一下的就是，如果今年以今年的状况，这个一手跟慈济呢都会很多人去考哈、啊、因为那时候中国还没有放榜，所以呢大家还没有考上之前，他还没有游上岸之前，他都还是会去考，所以大部分的同学都还是去考，所以呢在今年的备取上面呢有可能会备到很后面哈、啊、五六十名甚至都有可能哈、啊，好，那所以呢同学如果你是被取的同学，你在60名以前都还是很有机会的，60几名也有机会了，但是要看看他录取的状况跟被取的状况。好，那我现在呢大概呢有稍微统计一下，如果50题的话呢不考作文的话，那么分数呢预估在差不多70分左右、哦、所以呢差不多在70分左右呢你会有上榜的机会，那这个倒扣 0.7 后，那为什么我预估 0.7 呢？其实我们的一所大学呢在预估的在低一点、哦、可能 预估在66左右呢就应该可以上，那因为呢今年的整个一所的难度呢又比这一个实际还要高，所以呢让同学知道一下整个操作的策略，你在当作来年这一年当中你要准备国文的这个难易度的，首先呢你要记得最难的它叫做中国医，中国医最难、哦、中国医呢今年整个偏重这个医科的古文，医科的这个
故事，它没有很深的，它没有非常艰涩的这个把脉啦什么这些脉象这些专业的东西，但是它在讲故事。那如果你具备了基本的那个古文的阅读能力的话，我想你就应该能够应付。那最难的就是中国，第二难的就是易熟，再来的就是词句，再来就是诗意，甚至其实你的词句呢，其实都有诗意化的现象。它考的就是非常非常普遍的常识的题目，有的题目呢，甚至我们觉得它简单到一个程度，但是呢，它当然埋了几个陷阱题，也埋了，除了埋了陷阱题以外，也有可能埋了一些争议题在里面。所以呢，我们在预估上面呢，差不多在70分左右哈。好，那再来呢，整体的试卷呢？我们的医学文章呢，在词句里面呢考了三题，分别是35题、47题跟48题，它考三题。那它的那个属于医学古文的部分，文言文的部分呢，它的比例呢是比较降低的。那最大宗就出现在中国医，那这个部分呢就交给老师了，那就交给老师帮你们做整理。然后再来呢，就是它的题目呢比较简单，那难易度呢下降，接近于诗一。那也很高兴今年的诗一呢是我的学生，所以呢有学生跟我说今年的诗一榜首是我的学生，那这个得天下英才而教育之呢是一件快乐的事。好，那注意一下倒扣哦，不要乱猜哦，这个是老师刚刚一开头的时候呢开门见山就跟你讲重点的。好，那整个词句的考题呢，它出现了哪些重要的篇章，稍微在这个地方呢跟同学念一下，包括了他考了诗经，诗经通常都是什么关关雎鸠啦、鹿儿篇啦、蒹葭啦这些比较有名的篇章。然后再来呢出了什么，出了这个近体诗，来留意一下，也就是我们的唐诗。近体诗是四个，包括中国词句、易熟跟诗一，我全部看到的最大交集就是近体诗。所以呢我们拭目以待，我们的第一堂课我们就跟同学来教近体诗的格律，因为我发觉很多同学呢老师格律讲的那么精彩，结果呢你去考试的时候呢却不会拿去用，那会用的同学呢就这几题呢分数呢就很稳健的拿进来，但是呢不会用的同学呢就那个分数呢就不敢下去，那个答案就不敢下去，那怕被倒扣，所以呢这个部分呢要跟同学说一下。然后再来呢就是论语，这论语考的几率也高。然后再来今年有在实际里面呢有考到公文，公文的那个准伯语的那个部分，然后世说新语、玉离子、荀子、韩非子，他也出了大学国文选里面的礼记的学记，然后呢还有这个海市蜃楼，林景熙的那个海市蜃楼圣说，那篇文章很通俗，就是一般我们在阅读测验都会常看到的海市蜃楼。那再来呢就是这个华佗传，三国志的华佗传。那这个呢就差不多这些重点的考题呢，差不多这些课文，那也差不多就是我们上课的那个根底，那个主要的那些出处。那未来呢的这个部分呢，我想在词句里面呢考试的方向呢跟我们所上课的呢是最最贴近的。你说老师那中国不贴近吗？不是中国不贴近，是因为中国今年考了太多的古文文言文的阅读，所以呢让很多同学呢整个阅读能力呢没有提升。所以有时候我们为什么叫你们狂刷题，说那个题目要狂刷，其实就在增加你对于那个阅读的能力的理解，那一块呢要跟同学呢来说明一下，那把课程呢跟好课程。那我们现在呢大致上呢用这个时间呢来跟同学呢做一些说明，也甚至呢做一些算是课堂上的一个上课的一个示范，让同学知道我们的国文呢在上课方式呢会怎么上。那么首先呢，如果你有笔记的同学，那你就拿出你的笔记纸，而你的笔记纸呢动动朝上，然后呢写直的由右至左。我们先来看一个题目，来我们看一下题目。我要来之前我有准备好，这个题目呢在
有争议的题目当中呢，是一个我没有想到的，但是学生却觉得他很有意见的，就是33题啊。我们先来看一下啊，33题这个题目，我们不知道到最后那个实际呢会不会给分啊，但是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来，它叫做死亡永远不会让智者措手不及。他说死亡永远不会让智者措手不及，因为他总是随时准备离开。好的，就这样子而已。死亡呢不会让智者永远不会让智者措手不及，因为他总是随时准备离开。所以呢，这个题目呢的选项当中呢，比较有可能的是 B 世间生死无别，再来呢就是猪凡事欲则立。我想有大智慧的人，你应该会选 B 吧，因为你觉得这个比较形而上的学问，生死是没有差别的，这种是道家的思想。可是这题答案呢，他偏偏给猪。那这个时候你给猪的时候呢，你看到答案的时候你很难接受，怎么会凡事欲则立呢？来，死亡呢永远不会让智者措手不及，代表说他已经有所准备了，所以他已经随时准备要离开了。所以说你用形而下的理解，不要过度的解读的话，他随时都在准备着死亡的到来，准备着离开的那一天。所以呢，对他来讲他是有所准备的。所以这一题呢，我的直觉应该是选猪，但是学生呢会想很多，认为生死是没有差别的。可是就整段这两句的文字来看，他不是在讲说他生死没有差别，而是在讲说他已经做好准备，所以这个时候的 focus 应该把它锁在那个他已经准备好这件事情，所以准备好这件事他已经准备好了，所以呢他随时准备要离开，对不对？所以凡事欲则立，欲准备，准备要离开，所以那个重点不要一下子就被那个道家的思想，例如说那个《兰亭集序》里面呢，那个王羲之说故知一死生为虚诞，其彭殇为妄作。所以说你知道那个句子说一死生，把死跟生看成是一样的，这种说法是虚妄荒诞的。所以呢，连王羲之他也知道这种齐物论里面的齐生死，它是一种虚妄荒诞的。所以呢，既然王羲之都这么说了，所以呢这个题目呢，他说死亡永远不会让智者措手不及，因为他已经准备好了，对不对？所以呢这个答案呢，我想还是选猪可能会比较符合那个老师对于这个题目的理解，然后不过度的解读。那有时候我们就是容易比较过度解读，所以呢怎么去精准的解读，而不要跑太多了，或者把它呢动不动就形而上了，那这样子的话呢可能会产生一些出入，会产生一些错误。好， OK， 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个题目好不好，来，是15题好不好，来我们看一下45题。这个题目呢它考的叫做季春，叫做乙时，然后呢讲到叫做日进卜，那到底什么时候是卜？那如果你去年是上老师的课的同学呢，我在上面呢在写天干地支的时候呢，我就跟你说那个卜时是说考试里面最容易考的，所以呢它就考出来了。好，那我们这个地方呢笔记呢就来写一下吧。好，那这个部分呢就是天干跟地支，那我们来教一些天干地支上面的解记哈。来，这个地方总共10天干，然后12地支。那天干你当然会背啊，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好，这个字念癸，好，念癸。好，那叫10天干，所以记得天干是10天干，他这样子他也可以考你。他如果考你说12天干，那10地支，那他也可以当考题哈、哦。再来地支呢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再来申、酉、戌、
OK， 那写完以后呢，我们就要搭配它的这个生肖，十二生肖，子时呢是老鼠，子年，再来丑年呢是牛年，寅虎，卯兔，辰龙，巳蛇，午马，未羊，申猴，酉鸡，戌狗，亥猪。好，那你在记的时候呢，你最好是这样记啊，这样记，这样记起来比较专业哈，这样比较专业，而不是这样子对。你这样对的时候，有时候会跑掉，一跑掉的时候呢，答案就选错了。好，那这样的话呢，这是基本款的。那一般的正常的一般老师的教法呢，是教你第一年是甲子年，第二年就乙丑年，丙寅虎，丁卯兔，戊辰龙，这样子到这个地方就是癸酉鸡。然后到第十一年的时候呢，就到甲戌狗，乙亥猪，然后丙子鼠，好，这样子 run， 好，就这样子 run。那 run 回来的时候呢，就 run 回来甲跟子，回到重新回到这里的时候呢，那就是十跟十二的最小公倍数，那就是六十年，对不对？好，那这个一般的教法呢就是这样子教。那我们现在来教一些解记的方法。那这个天干的部分呢，来我们教一下哈。来，我们这个地方呢取一个数字，这个数字呢叫做四。好，这个数字呢叫做四。那这个四呢代表什么含义呢？代表取西元的尾数。好，取西元的尾数，取四，四哦，来开始，来四五六七八九，既然是尾数的话，那就是零，零再来一二三。好，那回到那边甲又是四，那这样的话，我们就以今年，我现在在录的时间呢，2021年，这个2021这个数字来看一，这个一这个地方呢，你有没有看到它是一个辛？好，所以呢，今年就是辛什么年，对吧？好，然后继续呢，来我用蓝色的来写，那这个地支的部分呢，就拿来取西元除以十二留下来的余数。好，取西元除以十二留下来的余数，而这个数字呢，这个 number 呢是子呢，子年呢，这个也是四。好，记得，所以这两个字都是四。那这个四呢是西元的尾数，而这个四呢是除以，把西元拿来除以十二留下来的余数，所以呢这个是四。好，四五六七八九，来这个地方是十，十一，这边是零，然后再来一二三，对吧？好，如果 OK 的话呢，那你现在呢来看一下2021，那你把它拿去除以十二，除以十二以后呢，这边十二，这边八二，八二以后呢，这边六，那这边呢七二，七二以后呢，这边101，那这个地方呢六七八，好，八，这边是九六，九六呢这边就余五，好，这个五这个数字呢就对过来，五在这里，所以这一年叫做丑年，生肖属牛，所以呢2021年就叫做辛丑牛。所以我们看看今年是不是牛年，所以呢同学呢明年呢要考试的那一年呢就会往后推一年，所以往后推一年呢，明年呢就会是壬寅虎，那这个2022呢就会壬寅虎，对不对？好， OK， 所以你考试的那一年呢就是在虎年。好，这样子可以了哈。好，那这个呢基本款的这个好用的，你只要会西元的话，那如果你是55年出生的，那你就再加1911，那你就是西元就变成1966，好，那就是这样子哦，来。
再来呢，我们就要来算时间了。这个时间哦，每次的每一年的考题它都不退流行哦，反正它怎么考就考这一期而已。好，来子时，这个子时呢就是晚上的11点到1点，那么这个时间呢就是我们讲的三更半暝，所以呢三更就是半夜。好，三更就是半夜，然后呢丑这个就是1到3，那这个时间就是4更，然后这3到5，那这个就5更，所以读书呢读到3更灯火5更鸡，有没有？就直到这个时间天亮。然后再来5到7，7到9，9到11，再来11到13，13到15，15到17，再来17到19，好，再来19到21，然后21到23，那那边就23到21，那既然那边是三更，那这边就会是2更咯。好，那这个7到9呢就是1更，也就是我们讲的更定。好，就是1更。好，那就从这个地方开始算起。好，那这个几更几更这个也弄清楚。好， OK， 来把它抄起来吧。所以呢这种考题呢，你把它放到那个西湖杂记的那一篇叫做晚游六桥待月记，这是你们在高中所上过的。他说然行人游湖只五位升30，他说杭州人游西湖的时候呢仅止于五位升这三个时间，其实湖光染翠之宫山南色色之庙皆在朝日始出细冲未下使极其浓媚，所以他觉得美在朝烟，美在细蓝，所以他觉得杭州人游湖游错时间了，对吧？好，所以呢他说这个湖光染翠之宫山南色色之庙皆在朝日始出细冲未下使极其浓媚，他讲的细冲是什么时候？就是这个时间3点到5点，夕阳要下山了，太阳要下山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时间呢把它拉出来，这个时间就叫做申时。这个时间呢也差不多准备呢，你若骂吼说这个时间叫做下晡时，下晡就叫做下晡，所以它又叫晡时，所以日进晡叫做日晡，就是太阳快要下山了，这个时间呢也要准备吃饭了，所以呢叫做晡时，所以它也叫做晡时，所以这个时间呢要吃饭了，那这个地方就是袁宏道说的细冲未下，就太阳快要下山了，可以再比这个再稍微再晚一点点，太阳快要下山了，细冲未下，细冲就是夕阳，细冲就是夕阳，它又叫做下细，又叫做下冲。好，那你来看一下它的题目呢，是说日进晡，他说那个晡呢是正午烈日当空的时候，正午烈日当空的时候是这个时候呢？不对，这个时间在前面这个地方有一个叫做日余时，日余时那个时间差不多在10点左右，怎么样吗？差不多在10时，到10点左右，在午在前面一点点，日余时，这个余，日余时差不多在10点左右，所以呢，这个它的晡时就是在这个时间，日晡，日进晡。好，那这个时间呢几点？差不多在3点到5点左右，是吧？好，那今天就考这个题目，就考这个字。那这样的话，你整个天干地支弄个一清二楚，这一题的选项就是选 C， 啊，这一题就选 C， 所以你就会拿下2分。啊，如果你选错的话，你就会再倒扣 0.7， 那你就损失了 2.7， 啊，那个很重哦。所以呢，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在老师跟你们讲词记的一开始的时候呢，就跟你讲说不要乱猜啊，不要乱猜，宁可在准备的过程当中多把它弄清楚。所以在未来上课的这一年当中，请你务必当我的学生的时候要记得不要乱猜，
把它弄个一清二楚，弄不清楚，宁可你来问，你来跟老师讨论，我们都把它弄个清楚，那比较重要。答下去的题目呢，告诉自己我一定会对，不要呢删到一个选，删到剩下两个选项，你在猜的时候呢又猜错，那很痛。我们今年呢，我那一天我去录影的时候呢，他们在刚好正在口面试，那我就听到一个学生呢跟我说，我就问他说你考几分，他说考250，好像57还是58.5，然后呢我就跟他说那你这样很危险呢，他说老师不会呢，我35名呢，我说怎么可能35名，你258怎么可能35名，今年252.5呢，就他说可是我他看榜单上面是这样子，我说不可能啊，那个榜单是用准考证号码的顺序。于是呢他就跟我说没关系啦老师，反正我是半工半读，然后我也在工作，然后我就不小心就我就考上，我就考了第二进了第二阶段。他讲得很轻松，他跟我说他人生又不是只有一定要考这个后中医，然后我就说不行，你一定要把你的这个口面试练好，因为呢那个地方有翻转的可能，因为那边占了40%的分数。那你知道吗，我就进去录影了，可是我脑袋里面呢在上课的时候在录影空录啊，都现在都没有人，就像我现在上课都现场都没有人，那我在空录的过程当中，我脑袋里面不断的出现了几个这一年当中不断的来跟老师请教问题的，然后那几个都超认真的，甚至疫情因为疫情的关系往后延，然后他们继续的这样子咬牙的这样子苦撑，到最后呢可能都败给了那个用赌性坚强，然后呢就猜错了，而且他们最恶玩的都说老师我三道剩下两个呢，但是我只要三道剩下两个都选错、然后就差一点点分数，那可能差3分可以进口面试，那你就听了以后就觉得好可惜、所以呢这件事情呢记得、老师呢上课就是希望你能够考上，所以呢这个一定要从大的方向呢来跟同学呢做提醒。那实际的整体的题目呢它是比较偏简单的，所以如果假设明年疫情不来干扰我们的话，那如常的一般考试的话呢，那注意一下它在后面的这些考试的难度它不会比中国更强，所以呢你就继续的坚持下去，那三所学校呢你会有机会呢上一所，反正呢弱水3000嘛，只取一瓢饮，所以你也只会选一个学校念而已，所以实际呢你都不要放弃。好，那这个呢跟同学呢做一个示范的教学，也跟同学呢来讲一下那个实际的大体上的方向，它的方向呢是偏向四一的，所以呢它的题目上呢是在今年的国文呢算是简单的，那学生写讲应该会比较顺手，学生写写比较卡的就在中国啦，那因为中国呢，因为他今年大量的古文阅读，让很多阅读不好的同学会比较吃力，但是相对如果你是属于容易比较消化，会把那个文章消化而且可以看得懂的那个能力培养起来的话，那在今年考国文上面呢就比较不会那么吃力，那至于说这种属于技术性层面的东西呢，就在课堂上我们就尽力的去做好整理，而那些属于古文阅读能力的部分呢，我们当然就在未来的讲义还有老师呢在疫情期间呢也出了3本书，那这个像搞定国文阅读测验它就是走阅读的部分，那么今年呢有看到许多甲乙文的这个题目，还有一些属于阅读素养的分析的能力的题目，像那个一手考到那个什么风有没有，那个几级风那一题也让很多同学挂掉、所以呢让同学知道一下，那讲义的部分呢书籍的部分呢出版的部分呢就交给老师，那同学呢就好好的听课，然后把进度呢跟好，那这个老师呢当你做你比较稳定的靠山。 OK，好的，那我们的这个词句呢就跟同学反正记得一句话，跟好老师做好功课，然后呢把这个倒扣的这个机制呢纳进你未来在考试的时候的准备的这个重点、那该不该写这个答案是你这一年当中要值得你去揣摩的。 OK， 那至于说如果你进了中国的口面试的话，那也跟同学说明一下，具体、优秀、企图心，这三个呢写具体一点，写具体一点，你的成长背景，你的学校的受到教育的过程，
养成了你什么样子，成长背景训练了你什么样，养成了你什么样的人格特质，而你的这个大学 你所学的专业科目能够对中医产生什么连结，那还有你个人的人格特质，这些呢你都可以把它表现出来啊，具体写具体一点啊，不要用过多的抽象的形容词，然后再来具体，然后再来优秀，隐恶扬善，不好的不要写，优秀的地方让老师知道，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企图心啊，可以的话把感情也带进去，所以呢具体优秀企图心，那回答的时候呢记得先讲重点，然后呢再可以条列的话就可以用条列的方式，然后在三分钟内把它完成啊。那补习班呢会帮你做这一方面的训练，那你训练一次训练两次训练三次，那个题目呢都有了，你手边都有了，你就不断的反复的练习，然后呢不断的找人讲话，那讲话的时候呢以三分钟为一个单位就把它完整的论述完毕，那不要担心。所以呢不管今年要口面试，这个革命尚未成功，同志仍需努力，所以呢还需要去口面试的同学，还有明年要考后中医的同学，来送给你一句话，记得这句话，自信来自于充分的准备啊，再次，自信来自于充分的准备，所以你只要有自信心，我想你就会告诉自己说，我要当王，我要成功，因为你的背后做了十足的付出跟努力。 OK， 好了，那我们这个实际的部分呢就跟同学讲到这个地方了。好， OK， 谢谢。